สวัสดีครับเบนนะครับ The House เป็น White White h o u s 语构句练习这一集要跟大家分享ขึ้跟ลงขึ还有ลงขึ其实是往上向上的意思那ล是往下向下啊、呃、除了这个意思之外呢待会我们来看几个例句看一下它有什么不一样的用法。 好，那按照惯例，我们就从例句开始看。第一个例句选的是“ g e t n เงินเยอะขึ给<人>้น<人>”，“เก็บ n งินเยอะขึ้น”，“เก็呢，在这里是存钱的意思，“เยอ是很多的多。那“ k ึ้น”原来的意思是往上嘛，那在这边呢，通常就会搭配一些正面或者是。 感觉会越来越好的东西，你就可以加 o u d 例如 “get n y kun” 的意思就是存钱，存的越来越多，而是存更多的钱。好，那它的下面那句是 r o m mì kūn yě k n r è m mì k n y k n ram、嗯、是开始的意思，米是有没有的，有。ค是人，y o u งค跟前面一句一样，就是变多。那 ram 米คนยิ、嗯、่งค就是人开始变多了。好，那我们再看其他的例子。第二句是ช่ a งนี้อ、嗯、้วนขึ、嗯、้นเ a ื、嗯、่อย n ช่วงนี、嗯、้อ้วนข是最近，o n e 是胖那 后面加一个ันวนขึ้นคอเยอขึ้นคือเยอะขึ้นคือเยอะขึ้นคือเยอะขึ้นคืออะขึ้นคือเยอะขึนคือเยอะนคืย้น้คอขึ้นืนือยอึ้นคนืออคึ้สขึ้นคืคือยคนคือนคื 如此是,是感觉的意思，离是好不好的好，could 呢是向上，那 could 就是变好。汝养汝养在问句里面通常就是了没怎么怎么样了没？那整句什么意思呢？困如此离困汝养，你觉得好一点了没？就是有没有比较好？你觉得好一好好一点了吗？都可以。好，下一句是帕他那东英。 ให้เก่งขึ้นทุกวันพัฒนาตนเองให้เก่งขึ้นทุกวันพัฒนา本来的意思是发展的意思那这边พัฒนาตนเองตนเอง其实就是ตัวเอง就是自己那พัฒนาตนเอง就是自我发展自我成长ให้ Hai, 是让เก่งขึ้น Gain 是厉害的意思，那 gain ku 呢，就是越变越厉害，越来越厉害。t o กวัน是每天，那整句什么意思呢？พัฒนาตัวเองให้ g ก่งขึ้นท n กวัน就是自我发展，让自己天天都变得更厉害，天天都变得更好。那整句大意就是啊、呃，自我成长，让自己每天都变得更厉害一点。以上都是一些正面或是。 变得越来越大的东西，你就可以加 “could”。那相反，变得比较负面，变得越来越小，或是刚刚那些例子的反面，都可以用 l 好，那我们就来看例句。这一句是 “time high PDF leg、like、long time high PDF leg、like、long”。time high 是使或是让的意思，PDF 就是 PDF 档嘛。leg、like、是小，很小的那个小。 那 long 是往下，那 leg long 就是变小，越来越少。那整句应该很容易。他们 m PDF leg long 就是让 PDF 变小，或者是把 PDF 档案缩小。好，我下一句是 sukapa ye <Yeah>, long、so。sukapa ye、yeah, long、so。sukapa、yeah, so、是身体或是身体健康，ye。Yeah. 是很糟糕、不好的意思。那 “long” 是往下嘛，所以“夜 long” 就是变糟糕、变得不好。那整句 “sukapa 叶 long” 就是身体健康每况愈下，身体状况变糟。下一句“他ำไมผอมลงเรื่อยๆ”，“ทำไม”是为什么，“ผอม”是瘦。 身材很瘦的那个瘦，那隆是向下，蓬隆合起来就是变瘦。累累，刚刚说过了，大家还记得吗？没错，就是持续或是一直的意思。好，那整句他买蓬隆累累，为什么一直一直变瘦？好，下一句阿哇呀哇，勒让该四点隆，阿哇呀哇，勒。 让该，损，隆，阿瓦呀哇，我很喜欢这个字的发音。阿瓦呀哇是器官的意思，leg 是而且，han 以及，那让该是身体，损隆合起来是退化、恶化的意思。所以整整句什么意思呢？阿瓦呀哇 leg 让该损隆就是器官跟身体恶化、退化。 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这一集的最后一句例句：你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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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 字面上意思是生命有上有下，r ร n 他妈的，r ร n 是事情，他妈的就是很一般很平常。好，那整句什么意思呢？其ีวิตมีข他妈的。好，字面上是生命有有上有下，那中文大概可以说人生有高低起伏，啊、呃，有潮起潮落，有顺遂跟不顺遂的时候。 不用他妈的，就是这是一件很稀松平常的事，这、就是很正常的事，这、就是很一般的事都可以。好，那以上就是这一集 Kun 跟 l 的所有例句内容以及讲解。如果你有任何的问题、心得或者是指正，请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就下一集见喽！考考妈 a 萨地卡。